关于这台发动机的润滑呢，不能使用那种油脂的润滑油，那种油呢加进去之后，它会形成一个比较粘的阻力，它就不容易启动。那么如果加了油呢，或者需要清洁的时候，我们可以拿酒精在这些地方滴上去，然后拿棉签把它擦拭干净，一点擦拭干净就可以了。